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耿，好久没来玩羚羊宝宝了。这次我可不是身无分文，有十块钱哦。实质上还是穷蛋，只是没了光而已。不过问题不大，以我的本事，把宝宝养大肯定是没有问题的。现在先去选一个可爱又萌的宝宝。哎呦，这次还是盲盒选宝宝啊，不能以貌取人，只能看颜色猜宝宝。嗯，我想想，颜色鲜艳的一定是女生，女生宝宝小时候又美又听话，那我就这个粉色的盲盒，我猜是梦哥。踏步棋，好熟悉的名字，我去，竟然是小梅子。啊，我怎么这么倒霉了，选了一个熊孩子。妈妈，我要玩圈套，我要玩一块。哇，我的天哪，一出来就玩危险物品，简直心态崩了呀。哎，宝宝，小朋友不能玩危险物品。嗯，那妈妈，我要去吃根辣条。啊，什么？妈妈，你不会是穷光蛋吧？怎么可能，我这要给你买。我的天哪，8块钱一根辣条，那么贵呀、啊、其他的食物也不便宜呀、啊、我哪有那么多钱、可不能让宝宝知道他妈是穷鬼，买个汉堡忽悠一下。哼，宝宝，辣条吃多了容易上火，这样好了，一个汉堡当午餐。我不要我不要，我就吃辣条。这样好了，我先带你去游乐场玩，晚上再给你买100根辣条。100根辣条成交，那我们去游乐场玩吧。来来来，一起来玩蹦蹦床，你蹦一下我蹦一下，好玩不好玩？真好玩。还没完了，继续来玩过山车，这过山车够平坦的，适合小孩子玩。哎，宝宝，你咋不上车？妈妈，我有点怕。好吧，吃了吃了，玩也玩了，那宝宝我们去上学吧。妈妈，你看看别人家的别墅都好好玩，什么时候能住上啊？哼，这个嘛。哦，对了，进学校之前我们先去上院打疫苗。妈妈，你转移话题，什么时候呢？哇塞，还可以领救助金，太棒了。妈妈，我们什么时候呢？护士，给我宝宝来一根疫苗，正好差3块钱，输入救助金就能领到了。这个妈妈真是穷光蛋，需要领救助金的。暂时，暂时而已。来，打好疫苗，宝宝就能安心上学了。宝宝一定要好好努力学习。妈妈现在去打工赚钱，明天咱们就能住别墅啦。好，妈妈加油，我保证不倒了。打工住，好家伙，躺在下面就有金币啊！我最喜欢这种既简单又轻松的工作了。左扭扭，右扭扭，金币哗啦啦的往上涨。不过按这样的效率下去，明天是买不到别墅。哎，那边还有更高的收益，只不过需要打怪，辛苦又危险。不过为了别墅，我拼了，先去买星星当复活甲，2块一颗，还能接受。哎，星星呢？我去，你这大骗子！哎呀，可恶啊，不给星星来秒我。哎，意外惊喜，这把好像有神技，哈哈，有了它，嘟嘟嘟，星星和金币都有，无限富哦。啦啦啦，赚钱效率杠杠的。A few inches later， 啦啦啦，经过一夜的战斗，满满一背包的钱，直接把所有的房子给买了。来，宝宝，把所有的房间打